斩木啊！斩木，你不斩木怎么行啊？虽然胜负已定，但重在参与。正在参与，就算是一个侠客，可能也是那种直来直去，到此到此去。哦，这么血腥的，开玩笑，开玩笑。带上你的彩衣，一起出来玩。今天我们来到的是一家密室，玩密室就要有尖叫声。搞错了，再来。玩密室就要有尖叫声，我们有请到的是国风女团 SING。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们是 SING。 好，欢迎大家。我看你们平时的那些 vlog 上面啊，就会说想要一个边玩边录的工作，今天就满足了这个愿望。咱们今天玩到的是一个比较惊悚的主题。平时看恐怖片多吗？不是恐怖片，主要是每次去游乐场，就是他吵着要去鬼屋，我们都不敢去。都没进去过呀。我没进去过。好，那就好玩了。那么一会儿我们就开始换装，然后我们就进去开始我们的游戏。谢谢谢谢。你说我脱裤子吗？还我得脱，我的是裙子。我感觉这个蛮大的，还应该不是。感觉没有什么要进这个房间的必要，对，全部套上就好了。不恐怖的话，为什么要跑？我之前去鬼屋，全程就是这样的。你是前面的那个人，我全程就这样。要不要穿个护膝啊？那么恐怖。啊，这里有风铃，渡口。我俩今天记性记得都很。叶子姐，给我们拍张照呗。好，辅导，欢迎来到家里。谢谢。策划前先给大家占一卦吧，我们要记好自己的名字和生前所犯的一些事情。我这个名字，我这个名字，我这个是厨师，我是流氓，他是厨师。好高音，好高音。接下来大家将开启一段新品之旅。我们接下来三天的吃喝住行呢，对我们的地陪师傅老严负责。老严，哎，来了。哎，大家好，太好了。这你们去的世界呢？世界懒去看你啊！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一家旅行团。啊，我们得拉的差不多了啊，那我们就准备出发了。我已经开始害怕了，姐夫。哇塞，有麻雀症。我上去看过，好激动。我还说走你后面，比较有安全感。我没有玩过。上车了，是你找的人坐啊，两个人一排，挤好。前方高手在啊。哎呀。哎，怎么好像坐我位置啊？你们怎么找啊你们？对，说起我们京都呢，山好水好，还有很多的寺庙啊。今天我们要去的就是那最著名的八戒。就马上去！哎呦，这我先来。请你审判，尔等乃十恶
不赦之人，如今到了本王这阴曹地府，你们心中可有悔改？有错吗？将你们的罪行一一道来。我不应该殴打我妻子，我不应该三心二意猥亵少女。这鞭子你骂人谁拿呀？你拿吧。好，那你拿着。你给我狠狠地抽他三鞭，带响的。带响的。走。一二三。好，那你拿着，你让他也好好爽爽。三鞭。一二三。小雨，我鞭子还是你用的好啊。我不该吃太多，我做银行行长不应该贪心，我不应该浪费粮食每天一日吃十餐，我不应该偷赈灾的钱。家里好坏偷赈灾的钱。拿着这毛笔，在大王这画布上写一回字。木，木，斩木啊！斩木，你不斩木怎么写字？是个美，太长了。这个树，我来，两个点，两个点。喂，点高了。在哪？菜根花利用美色，在社交软件上骗取别人的信任还有钱财。我错了。你呢？我卖保健品骗人钱财，致人家破人亡。我错了。我错了。真的好痛啊！初为鬼魂的忏悔似乎并没能让阎王大人满意，领取各自的名牌后，他们将继续踏上摆渡旅程，乘船渡过忘川河。诸位试炼者，我也在此恭候多时。你好。吾乃武者。在这里，他们通过抽签分为蓝方与红方两组，为了争夺信物而战。武者敲响锣声后，参赛者岩壁自转三圈，挥动手中武器自上而下攻击对方，不得横扫。获胜者可获得信物。台下的伙伴，你们指挥台上的人。告诉我要去哪里。直立，走。左边，右边。等一下，钟老师，你跟我一样。红方是，直接往前，右边右转，往哪走？直走，右转，后面后面后面，来来来。Oh no！ 红方，红方是，虽然胜负已定，但重在参与。重在参与。我非常。那么最终比赛结果为红方大获全胜，蓝方惨败。来，答应过儿童的信物，请保管。拿到后无需拆开，见到长觉禅师再自行打开。长觉禅师，此轮试炼儿童已顺利通过，那就前往那二重结界去吧。鬼魂一同前往二重结界，在这里他们将找寻各自身份对应的物品，放置于名牌下。哇，小心点，别砸。聊天记录是谁的？聊天记录是我的。来，投资合同是谁的？不到，太难太难了。这里，新闻头条，这里。你们对应好那个坑了吗？现在，请诸位拿回各自的名牌，前往第三重结界。
三重结界，是各位最后的机会啊！诚心祈许，那边有动静，将由本座大弟子长觉带我离开。长觉，太子卓等两界前缘，这婉儿等的悔过书，但其中仍有残缺部分，需要根据你们刚才所找的线索进行填写。怎么从多少年起啊？我不知道啊。交出答卷后，鬼魂们阅读自己的悔过书。某日闲来无事，在西湖边散步，发现长椅上坐着一位翩翩美少男，顿时面红耳赤，心潮澎湃。于是上前要了他的微信。经过多日了解，我越发迷恋他。终于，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某天下载了一个名叫一起聊的软件，我用自拍做头像，吸引了很多小哥哥。刚开始只是想卖卖茶叶赚点小钱，直到遇到了苏大强，他不买茶叶，只是一直叫人家三个半，拼命发红包约人家见面，我这才发现男人这么好骗，于是通过美色骗取钱财，我现在真的好后悔。可以吗？一并交还于我。好，我已经在监狱里面受过刑。大家好，我是范伟鹏。随着鬼魂们的最终罪恶值显现，一切尘埃落定。来到孟婆庄，鬼魂将在孟婆的指引下投胎转世。得有银色轮回牌者，才方可转世为人。可有几位得到？我抛弃啊！那请三位在我正前方落座。这个是让开让开，我们要坐在正前方。其余人两侧落座即可。桌上是给予各位的安康符，但这安康符需诸位亲手制作的。做好了。诸位已经三重试炼，实属不易，是人是畜皆已尘埃落定。三位因试炼失败，将被打入畜生道。地藏王菩萨念祖，你们可将这人世间作为牵挂之人写于。在入轮回之前，将此符挂于奈何桥尽头的阴阳树上，便可保此人一生。是写我们自己的，还是写角色？写角色吗？都可以。我这里有一味药，是人唤它孟婆汤。水吗？我好渴。三位饮完，便遂晚上路吧。遂晚上路。哎。三位带上各自安康符，先行上路吧。就是
是哦，畜生道。我们是人道。天哪！是不是和鸡，这只鸡一起出生？哎，这怎么是小猪啊？那是刚才我们出来的猪啊！哦，你们是滑出来的。我们从这儿滑出来，猪还在叫。我出生就是和这个一起出生的。我吃了个鸡腿，对，吃了个鸡翅膀。挺好的，挺好玩，大家一定要体验一下，真的很好玩。虽然说就是一辈子只能玩一次，但这一辈子一定要玩一次。对，OK， 等出来再吃鸡。反正就是，里面 NPC 的演员真的信念感太强了，嗯，演得好好。你看这个鸡带回来，你看是有人吃的吗？你看他虽然就是滑滑梯变成小猪下来了，但是他还是小猪。你这样说，我就是头猪在吃东西。胃口，手套只戴了一个下来。那么我们刚刚经历一轮惊险刺激的密室游戏啊，各位有什么样的感受可以谈一谈？哇哦！哇哦！NPC 真的很敬业。我来说吧，我第一次玩这个，就是我之前没有玩，就蕊子跟我讲说很恐怖，但我觉得，但是真的很有趣，特别的有趣，还想玩第二次呢。但是人家说一生只能玩一次，对，下次来玩那个主题，可以，来玩别的主题。风铃渡口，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这首歌曲，好不好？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叫做那个风铃渡口初相遇，然后一见杨过误终身。我觉得这个歌呢，它是讲的就是江湖里面的侠跟情嘛。那其实我们就是在江湖里面闯荡，但是呢，在风铃渡口这个地方，给我的感觉呢，就是在这个地方你可以暂时的忘却一切的就是繁杂的事情，在夜晚的时候静静聆听是最好的选择。重组之后有一个首支的单曲《红莲》。啊，这首歌曲也是粉丝比较认可。从这个过程当中，你也有一个转变，我内心的感受有没有什么可以说一说的？对，我觉得国风歌曲真是好啊，耐听。EP 亮相不是以女侠主题嘛，歌已经发完了。我们做完女侠之后呢，也该干点其他的事儿。就是我觉得，就是这个 EP 结束以后，让我最大的感触就是，咱们做女孩子要有自己的想法，做女侠也要敢做敢当，大大方方。对，就是传递了这么一个咱们女生也要独立自强这么一个概念。如果是在生活当中，你们是女侠的话，你们活在古代，会希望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性格，或者是一个什么样的装扮的？一身黑，一身黑，一身白，给我感觉就侠客就是应该就是黑色啊，或者是红色、金色那种感觉嘛。然后就是行侠仗义嘛。因为其实我是自己在生活中本来也是一个比较直来直去的人，可能就是就算是一个侠客，可能也是那种直来直去。到这么血腥的，开玩笑，开玩笑，文化，那不是黑怕女侠，她就是女侠，是古代的黑怕第一人，抱着琵琶黑怕的那种，要，我一定是那种打探消息的女侠，就是我在路边卖卖菜呀，卖卖糖葫芦，就是哎打探消息那种，她很爱做菜做饭，哦。在马雪娇这个黑怕女孩这个节目当中，就是首度公演就得到了王嘉尔的认可。你跟王嘉尔的关系好吗？也不是好不好，就是老师嘛，就是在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他有没有教你什么黑怕秘诀什么？当然不是学到很多东西嘛，黑怕攻击嘛，对啊，黑怕攻击啊，黑怕攻击。教我们在舞台上怎么帅杀水啊，就是啊，还有动作在在伴着哦，那就直接可以有一个 freestyle 可以来形容一下今天的密室的玩法，对不对？说一下王嘉尔老师的这个教学成果，对不对？好不好 ？OK， 你需要一段 beat， 来，那你能弹吉他吗？对啊 ，OK， 我想想，密室逃脱是吧？是我第一次来玩密室逃脱，里面的 NPC 他们的话真的有点太多，导致我现在精神都有点跳脱。哎，我现在很想回家吃顿火锅，躺在床上再看看电视广播。一起玩游戏，希望以后我们能有更多游戏，因为 SIG 玩游戏我们可以玩得很彻底。哇，太棒了！这没想到他们黑怕这么长一段词，我以为黑怕攻击，黑怕攻击，那黑粉要注意了啊！那不，你这不是一下两下就能给你说完的，你要承受很大的黑怕攻击。
在这就是潮流上面也是凭借着非常敏锐的时尚洞察力走到了前十六强。可以评价一下成员今天互相的穿搭是什么样子？评价互相穿搭。这位我们的 hip hop girl， 她今天虽然进行了一顿猛烈的 hip hop 攻击，但是她今天还是走了一个比较简约、可爱、俏皮的这么一个反差感的穿搭。因为我们雪娇呢，平时就是一个很酷、很飒的女孩，但是她性格又很软萌，所以她就会进行一个甜酷的这么一个反差。好，下一位，好，说下你的手。我旁边的这一位，今天是一位富贵的上海名媛小姐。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因为这个套装显得整个人很端庄、很干净、简洁。谢谢。然后这一位。三秒，哦，少三秒，我这个，哇，记得住，我的天！下一位来到我们的钟老师，像我们钟老师今天的穿搭呢，可能没有遵循他平时最爱的一个套路，就是套装。今天呢，进行了一个就是咱们一个混搭，重点来了，这里我们钟老师带了一个就是也是黑白条这个黑白间隔的这么一个戒指，千鸟格的这么一个上衣进行了一个呼应，就是显得就是又随意又可爱，但是又有一点小心思和小心机，就是很可爱啦。好，我们下一位，谢谢场地，累了，来喘口气，有点远。我们最远的这一位呢叫蕊蕊，聚焦到她的发饰上，我们蕊蕊的头饰是一个很可爱的毛球，就很适合我们冬天的穿搭，很适合她，因为她是个青春靓丽的小女孩。谢谢大家，点评一下你自己吧。对啊，你是自己。OK， 我自己的话选了一个我不怎么穿的颜色，就是蕊蕊很喜欢的一个紫色。然后平时穿衣服的话会有一点点古风元素，因为头发在这里就是公司也不让剪啊。平时都是黑长直比较多，然后也比较容易进行一些古风的那种穿搭的教程。我们毕竟是一个国风的这么一个美少女组合，谢谢大家。哇。他们放在风铃渡口，任我踏破了山川，一身轻易的腐朽，好像一叶扁舟。一天划破了掌控，所有爱恨情仇全都被腐朽。就在刹那间蓦然回首，看透人世间所有情愁。等过春夜以后，才明白命运是逍遥游。谢谢大家，请关注我们的新歌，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凤林渡口给您过过。买关注才艺娱乐微博，和我们一起出来玩吧。拜。二一，赚了，因为这只鸡，那些游戏还挺好玩的。只有一开始进去的时候，可能就是稍稍有那么一点恐惧。一开始吓你一下，后面给个糖。我知道，爱我并不容易，往后余生还请多多指教。